你真是的，你做人已经够义了，这有什么用呢？你和飞龙从小到大一起看人是在一起，钱财全归他，连自己喜欢的女人也送给了他。如果我是你，我早就抢回了他一半的财产，再抢走他的老婆。红星的老东西没有用了，你看你搞成这样子，有谁来看看你？沙头文，我替你干掉他了，他出卖你了，我替你报仇了。飞龙一辈子都踩在你头上，以后我就踩在他头上。我喂你吃，你为什么不吃啊？吃啊！